大屋是什么东西这么丑？字啊！我上次不你奶奶吃了一个字吗？啊，他把我心疼，我然后给他买了10个普鲁门字，普鲁门字的价值都要大字，反正你奶奶认不出来。姥姥，我上次吃了你1个字，你看我现在买了4个字给你。这个字不是普通的字啊，你看忒还摸了，你看到吗？这个字呢跟我们家字不一样，它是品种字，长不大，但是有营养，它也不会浪费你的口粮，你就好好养2个月就能吃了。抽1个那龙门字，就够10个那几么大的字。你要嫌那个字长不大，另外我给你买3个非洲字。非洲字我家去了哈，它就见面等于下雨啊。非洲字哪好都能养。抓着2个月摸就是品种字啊，这不跟我家字一样吗？大家也看到了啊，我姥姥是多么精明的一个老太太啊！我骗她说我买的那4只鸡是长不大的鸡啊，她有点嫌弃，抵不上她的1只鸡。其实那是婆罗门鸡，最重的话大概可以长到16斤吧。没关系，她既然嫌小的话呢，我其实已经做好准备了。我买了3只鸵牛，我骗她说是3只非洲鸡，明天到货，让她见识一下什么叫大气。大家关注一下我啊，后续可以看一下姥姥到底有什么反应。